关键时刻带您迅速掌握潮流趋势，欢迎您收看财经趋势 4.0， 我是赵廷玉。首先带您看到英特尔、台积电全球布局相互比拼。本周英特尔宣布呢，以总计54亿美元现金收购以色列晶片公司高塔半导体，宣示呢强化成熟制程跟类比 IC 领域。那么双方最快12个月内完成交易。不过专家指出了高塔的市占率呢并不高，市况不至于出现巨大改变。英特尔快速布局晶圆代工市场，15日宣布以每股53美元，合计54亿美元，约新台币1520亿的价格，结清以色列晶圆代工厂高塔半导体。由于高塔专注于制造电源管理晶片、影像感测器等类比 IC， 以成熟制程为主要业务，英特尔买下高塔半导体，等于取得以色列、美国、日本合计7座厂房，年产能超过200万片晶圆。业界分析，整并确实对英特尔具有互补作用。And you're talking about a significant opportunity for growth. A lot of the shortages we faced in this past year were in these lagging edge nodes, and Intel looking to, you know, deliver a more complete foundry service has found a really synergistic, straightforward acquisition that's going to help them accomplish that.英特尔执行长基辛格敲定2022年预估将砸下250亿至280亿美元来提高产能。除了俄亥俄州扩厂计划，如今打算吃下以色列大厂。不过专家指出，高塔排名全球第9，市占率只有1.4%，收购案显然对英特尔提升占有率帮助有限。与台积电的角逐，重点还是在先进制程领域上，谁能取得优势。We've seen over the last few years, all the fabulous, chip makers have done really well in the market, but solving this problem of the shortage has left only a few companies, including TSM and Samsung, and now Intel has an opportunity to fill that gap. 研究机构 TrendForce 分析指出，英特尔投资计划目的希望与台积电、三星竞争，但英特尔产品多以 GPU、CPU 平台为主，并且部分采用10纳米以下先进制程客户，与英特尔之间存在竞争关系。超维、辉达委托英特尔代工可能性较小，这将成为其代工业务发展限制。新唐人亚太电视沈维彤、曾义豪，台湾台北报道。好，中国苏州爆发 Omicron 疫情，那么当局呢进行了交通封锁。南韩媒体报道，三星家电厂的一名当地员工也确诊，相关工厂呢已经被迫停运并且封锁。好，另外台厂联电跟封测大厂晶圆电的子公司生产活动呢也被喊停，对全球半导体供应链的冲击受到关注。你能进来，但是你出不去。不能出去了。中国大陆江苏省苏州市爆发 Omicron 疫情，14号新增7例确诊，外加1例无症状个案。当局全面升级管控，封锁高速公路出入口，长长的人龙要求 PCR 检测，民众不得自由外出。联电旗下位在苏州的8寸晶圆厂合建，以及晶圆电投资的封测厂金融科技，传出有员工疑似确诊，生产活动被迫喊停，牵动微控制器、电源管理晶片出货。内含苏州的。长江三角洲，那么这一块主要是以这个 IC 制造跟 IC 封测的一个族群为主。那么由于目前呢苏州发生了一些疫情，那么再加上中国对于目前是采取清零的一些政策，也连带呢会不会波及到相关的一些供应链。联电声明指出，合建月产能约8万片，产值占联电合并营收约5%，事件不影响本季业绩展望，对公司财务也没有重大影响。而晶圆电方面也表示，生产活动因为人员受干扰逐步暂停，之后配合主管机关即可全面复工。台积电资深分析师刘佩珍指出，台厂相关产能虽然部分受到影响，但下游客户端上游库存之应也能借由台湾支援，预估冲击影响不至于这么严重。那未来如果疫情相对拖的时间，那么比预期来的长的话，那么或许台湾的一个厂商还能够获得转单的一个效应，那么也能够对所谓的八寸的晶圆代工的一个报价，或者是逻辑 IC 的封测，能够带来支撑的效果。不过最大变数就在中共当局强力清零政策，一旦再次出现类似西安长达数个星期的封城，就可能进一步搅乱全球半导体供应链。同时苏州也是台商投资重镇，和硕、美绿、新兴以及面板厂友达、半导体封测龙头日月光等指标电子业者都在当地设厂，对疫情是高度警戒。新台电视陈慧文、沈维彤，台湾台北报道。生技医疗产业台湾能见度大大提高，科技大厂鸿海15号携手鸿海集团和工研院旗下台一光电抢攻云端照护商机，希望借由三方合作呢，打造数位健康生态系，同时加快生医产品上市流程。好，我们看一下前面的镜头。
云端医疗商机快速崛起，科技大厂鸿海携手工研院和新创公司台一光电共同签署合作意向书。鸿海布局3+3计划，数位健康是一大主轴。鸿海集团事业总经理江志雄说，疫情促使大环境改变，远距还有云端医疗已经成为无可避免趋势。那在这方面呢，鸿海绝对不落人后，我们一定会积极的参与。我们会从资通讯产品开发设计的能力，一直延伸到对于医疗装置的智慧升级和健康数位健康云的一个建构，跨界的合作，我们一起来打造健康照护的一个新生代的系统。工研院2020年就打造台湾第一个生医产业跨域整合实验场域，提供临床前验证，加快生医产品上市流程。鸿海在记者会上亮相智慧健康照护平板，拥有能够侦测8项生理数据的量测技术，还有工研院旗下医疗级呼吸器远行机。台一光电则端出非侵入式血糖侦测、穿戴式心跳血氧侦测等技术成果，这些都将在新北市土城医院进行验证。但是我相信这样一个场域的建立以后呢，这样一个生态链呢，也就会慢慢建立起来啊。工研院以前把台湾的半导体产业建立一个好的生态链啊，那现在开始，我觉得在生医产业上面呢，也看到了一个这样的一个端倪啊。不管是疫情，不管是人口老化，我个人觉得台湾既然医疗在全世界那么厉害，如果把这个无限的照护啊，从台一光电开始，能够变成一个照护网啊，那我觉得这商机是无限的。根据数据指出，数位健康市场包括资料分析、云端运算及远距病患侦测等商机，2023年预估上看115亿美元，相当于3200亿新台币规模。台湾串联产官学医，希望加快临床前验证开发脚步，未来更能输出海外，进军东南亚、中东等国的海外健康照护市场。新台记者沈维彤台湾台北报道。好，接着带您看到这一周的财经趋势短波。中英三星四内米制程良率出包，大客户高通已经找上台积电代工生产新一代加强版的旗舰手机晶片，并且正在跟台积电协商，希望能尽快交货。鸿海转投资日商夏普董事会礼拜五公告新人事案，原海外商品事业推进部长吴伯勋选任为新执行长与副会长，而原执行长戴正吴继续担任会长一职。韩国媒体报道 ，EUV 设备龙头 ASML 对美国销售额过去3年连续下滑，台湾和南韩销售额成长3倍，形成了鲜明对比，意味着美国投资半导体生产基础设施并不够。美国德州总检察长办公室本周一起诉 Meta 旗下的社群平台 Facebook， 指控 Facebook 使用的脸部辨识技术违反国家隐私保护规定，未经用户同意收集数百万德州居民的生物特征数据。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欧盟本周二宣布将斥资60亿欧元，大约是新台币1850亿元，积极布局打造可提供安全联网的低轨道卫星网络，让全球第二大业者 OneWeb 备受关注，而指标台厂供应链渴望进一步受惠。全球第二大低轨道卫星厂商 OneWeb 成功发射火箭，大股东来自英国政府欧洲通信卫星公司，具备浓厚的欧洲血统。英国查尔斯王子科学部长乔治·弗里曼与 OneWeb 集团高层近日在太空可持续会议上密切交流，有望成为欧盟发展低轨道卫星关键厂商。I think for OneWeb, what responsible space means, it means responsible design of satellites. It also means responsible operation. And I think we are.Moving ahead of the industry on that, I think we have a leadership role to play. 欧盟15号正式对外宣布启动太空安全连结与太空交通管理两项关键倡议，将斥资60亿欧元打造低轨道卫星通讯系统，同时建立太空交通管理系统。觉得谈到低轨道卫星，其实我们谈就是6G了哈。这个其实是欧美国家在摆脱台，应该说中国大陆对5G的一个包围。那再来的话，当然就是说建构属于自己的一些网络通讯的设备的话，我觉得可能在未来，可能在面对很多的这个战争风险的时候，他们也会比较有一些保障的一个问题。台湾锁定低轨道卫星发展，不少科技厂商与 OneWeb 都有合作。地面站闸道器、终端发射产品、室内外接收器，台厂深阳科、台阳明泰等业者抢吃供应链商机大饼。专家分析，欧美围堵中共5G 发展，低轨道卫星、6G 网络可说是势在必行。其实就是一个网通的延伸，哦，那只是说针对所谓低轨道卫星，它所必须要有的特殊规格，那这个部分的话，
原则上以台厂来讲，他们其实都是在同步参与欧美国家的这些系统规格上面的一个发展。数据显示，低轨道卫星产业2022年产值可能高达2950亿美元，相当于新台币8.26兆元。随着主要业者加入战局，产业成长性也备受期待。近台记者沈维彤台湾台北报道。中华电举办新春线上记者会，董事长谢季茂表示，今年将以三大事业群带动营运持续成长，打造三大百亿新兴业务。好，另外目标在今年底 5G 用户渗透率要突破30%。欢迎光临买购。电信业版图变化快速，台湾大哥大年初宣布并购台湾之星，用户数冲上912万户，稳坐二哥，市占率直逼龙头中华电信。不过老大哥对于产业竞争乐观看待，我想在去年我们的业绩表现相当好，不管是营收跟获利，很主要的原因是受社会宅经济的兴起，那我们在行动宽频或者是在固网宽频方面都有相当良好的成长。开台后到目前为止，我们相关所有从客户到这个建设各方面呢，包括频谱的组合，我们都具有绝对的领先优势，非常有信心，我们仍然将是客户的首选。中华电信表示，今年将以三大事业群冲刺获利，聚焦个人家庭、企业客户、国际客户。而个人家庭方面提供三网标配、娱乐等创新应用，企业客户以云端 IDC、资安、5G 加 AIoT 打造三大百亿新兴业务。国际客户期待建构亚太资讯汇集中心，以海缆加卫星连接世界。2022年获利目标喊出营收2128亿至2140亿，每股盈余4.4到4.65元，强调不会打价格竞争战。我们目前的这个5G 的这个渗透率大概是20%，那我们今年呢是以这个渗透率超过30%为我们今年的努力的目标。那至于是不是会调低那个车道保的费率呢？目前呢我们还没有这样子的一个规划。进入后 5G 时代，聚焦 6G 低轨道卫星、元宇宙话题，谢季茂也证实与特斯拉旗下星链有相关合作，不过服务推出还要再等等。我们跟这个 Starlink 的这些低轨道的卫星其实都有很多技术上的交流，不过在商业合作方面的条款部分还没有进行到这个步骤，所以我想从这样子一个这个行动的节奏看起来呢，可能今年还不会有低轨道卫星服务的提供。电信业比获利也比创新，中华电信2021年营收2104亿新台币 ，EPS 4.61元，连续两年稳坐获利王。新台电视黄亮杰、沈维彤，台湾台北报道。新年快乐！台湾第三方支付龙头绿界转移 MOMO 展现 FinTech 优势，更详细的新闻内容，休息一下，我们马上回来。未来电子代工大厂朝高质化转型发展，笔电代工大厂元宝呢扩大工业电脑布局，电子代工大厂伟创呢也透过旗下的伟创发展工控跟安防相关应用。伟创15号宣布了携手台湾多个领域的云服务伙伴，打造云平台，更要组台湾国家队前进国际市场。电子代工大厂伟创集团旗下伟创科技携手台湾多个领域的云服务伙伴，针对警政执法、工程巡检、保全安防等新兴公共安全应用，打造云平台的解决方案，组台湾国家队前进国际市场。各方之间的这个伙伴的努力，我们也做出了第一个智能的这个视讯的这个应用平台 ，Mobility 加这个 Device Edge AI 这样的一个架构。我想这个是整个伟创未来发展的两个重点。伟创总经理、伟创董事长沈庆尧表示，伟创一路做代工，思考如何运用本身的技术与软体能力，于是在2017年，伟创与广基科技合资成立伟创，聚焦物联网领域，包括为执法部门设计的车载智慧影像分析系统、智慧路灯及针对物流、医疗与零售等委托设计专案，加上伟创边缘运算装置技术，提供多元应用发展。欧美日都是我们的目标，那有些先进的国家已经在陆续采用这样类似的方案。我想先进国家像美国啦、日本啦，那到欧洲也开始在陆续使用。那我们会把握这个机会，把台湾创造另外一方
不同的 IoT 的产品，代表台湾成为另外一个产业，都做外销的工作。总经理郑业光指出，这样的装置才刚起来，目前一年已有数百万台需求，年成长率有双位数，市场庞大。另外，面对缺料问题，郑业光表示，因有母公司伟创加入，相对会有很好的应应方案。新唐亚太电视高建伦、李晶晶，台湾台北报道。好，接下来带你浏览这一周的重要财经数据。疫情让宅经济发烧，但是除了电商公司获得关注，金融科技的应用呢也快速崛起。国内第三方支付龙头厂商绿界成为台湾第一个以金流整合服务登上新贵股王的公司。本周呢举行业绩发表会，预计三月中旬正式挂牌上柜。花花手机、电脑、网购商品直接送到家，消费者买的快速方便，少不了幕后工程。原来第三方支付业者现在运用 FinTech 金融科技，把金流、物流、资讯流建构完整一条龙服务。以市占龙头绿界科技为例，2021年每股获利超过两个股本，等于比电商巨头 Momo 还会赚。已经在线下推出了 O2O、EDC 刷卡机跟整套的交易模组。今年开始的绿界。成长的劲道会比过去五年还强。台湾金融科技实力催生新一代新贵股王，资本额1.8亿新台币的绿界科，在中小型电商市占率超过70%，是台湾第三方支付业者中最早成立的金融科技服务公司。16号举行业绩发表会，预计3月15号挂牌上柜，成交价760元，更是创下新纪录。我们从累积的中小企业的电商客户的经验，我想我们透过创新的开发能力。我们可以切入大型的电商客户的，争取大型电商客户的产品，取得另外一个阶段的成长的一个来源。实体百货商城精湛因应实体店面来客数变少，用直播带货，还有社群粉丝团导购，增加销售量。业界观察，消费习惯改变，企业数位化转型需求，加速网络开店平台便利化，已经成为国内网购零售业新样态，也让相关电商金流服务更加炙手可热。新台叶沈维彤，台湾台北综合报道。大厂折叠机强势回归，苹果跟 Google 都有望跟进。更详细的新闻内容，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后来，2019年问世的智慧型折叠手机曾经红极一时，而经过两年的平淡期之后呢，在三星新款手机的耐用度提升跟价格调整下，销量大幅增长。研调机构预估了今年智慧型折叠机出货量将年增132%，而国际大厂苹果跟 Google 也有望跟进。You have a wider perspective. 三星新款折叠机再次让全球掀起折叠手机风潮，而近几年不断有消息传出，苹果有望推出智慧型折叠机。就有国外设计师根据爆料消息设计出可折叠 iPhone 的渲染图。外媒爆料 ，iPhone 折叠机将会是上下掀盖式设计，并升级为4颗镜头。而先前更有报道引述美国专利商标局的一份文件显示，苹果正在为显示器开发一种保护层，能够防止可折叠荧幕破裂，并提高耐刮性跟耐用性。Foldables are seeing a massive boom. For example, in South Korea, the Flip 3 was the best-selling smartphone in 2021, and that's a pretty impressive feat. And so, yes, I do think many do want
want affordable in their life. I think the only issues right now are the high prices and obviously the durability I mentioned, but when those problems do get fixed, do expect the affordable to take off. And really, it's because people want larger displays. 根据统计，二零二一年全球折叠手机市场规模约六百五十万只，当中三星市占率就高达87%。显示器供应链顾问公司预估，二零二二年智慧型折叠手机出货量将年增132%，来到1750万只。分析师预估，可折叠式 iPhone 最早2023年推出，并可能在2024年上市。而 Google 折叠机所需的面板，预计今年第三季开始生产。有望在今年第四季推出新机。新唐人亚太电视黄冠霖、赵廷玉整理报道。好，我们再看到阳明交通大学合校周年，本周在交大校区举办合校周年庆。校长林奇宏表示呢，今年以融合作为主轴，会虚心接受师生校友的建言，作为持续精进的参考。生日快乐！校长林奇宏与宏基创办人施正荣等多位校友一起切蛋糕，庆祝阳明交通大学生日快乐。林奇宏校长表示，首次校庆格外有意义，今年以融合作为主轴，也感谢过去一年中校友先进的支持和建议。过去当然一年中有很多的师生校友对学校提出了很多建言啊，不管是对于目前我们做的事情的肯定，还是批评指教，我们都非常虚心的接受，也当作我们在今年度要持续精进的一个重要的参考。校庆典礼上，竞技啦啦队热力四射的演出炒热气氛，学生合唱团先后演唱了阳明大学和交通大学的校歌，在油管科系校友资深音乐人黄国伦导聆主唱合校纪念歌《超越》，期盼延续两校良好的学风和传统，发展出阳明交大新样貌。最大的挑战就是大家对于新的学校的认同，那这个其实是一种典范的负担，因为过去大家个别都做得很好，所以当决定要合起来的时候，你一定要有一个新的愿景，那就是要超越现况。所以今天有这一首歌曲当作我们合校一周年，由校友来提现我个人感觉既是一种鼓励，那当然也是我们的责任我们要不断超越自己。首届周年校庆，交大校友总会理事长江长安说，疫情让全世界看到台湾立足国际的半导体和医疗产业，这也是交大与阳明的强项，更显阳明交大合校的意义重大。阳明校友总会理事长庄仁祥也在连线时表示，过去一年阳明交大推动了不可能的任务，校友总会一直会是学校最有力的后盾。新唐人亚太电视林秋霞台湾新竹采访报道。带您看到下周有哪些重要的财经活动。2月21号工具机联展，2月23号欧元区核心通膨率年率终值，2月24号韩国央行公布利率决议，2月24号美国公布 GDP 季率修正值。谢谢您收看这一周的财经趋势4.0，我是赵廷玉，我们下周再见。